一次，你怎么这么厉害啊？这么会吸引我眼球？谢谢。那我可以上台吗？好啊。啊我幼稚园就听你的歌。OK， 没有问题。我们的 range 很广，好不好？胎盘的我都接受。谢谢你。谢谢。其实你真的帮拯救了很多人。就是很多迷茫的孩子们这样，丁兆轩，你平常有在表演是不是啊？对，现在就是我是一名专业的变装皇后。好，我们今天来看一下，今天有什么造型很厉害的孩子们？我们看一下今天的 winner 好不好？哦，还有这个，他已经在镜头，可以给他吗？红色的这一位，斧头帮造型，蔡小姐，蔡小姐，你在哪？在左边，在哦 ，Oh my God！ 你是把我阿联酋的衣服拿去穿吗？我们两个裸体谁比较漂亮？你觉得呢？应该是我吧，金教授。今天是第二次，然后其实七年前我也上过一次台。彩虹，你有印象吗？有。你怎么这么厉害啊？这么会吸引我眼球？谢谢。那我可以上台吗？你上台啊？好啊。有求必应哎！你看我养成什么粉丝，你看看，是不是很棒？每天哎，还是演唱会下礼拜你来唱好了，可以吗？我们回去休息一下，好吧，连三场，你帮我唱。你鞋子穿这么高会不会跌倒？不会，我要给你证明。你手怎么了？这张，这张是什么？那时候2015十一月十五的时候。哦。而且那时候我才高一。你看起来，我幼稚园就听你的歌。OK， 没有问题，我们的 range 很广，好不好？胎盘的我都接受。天哪，我抱一下。哎呦，你怎么这么漂亮？没有，你自己准备的吗？哦，今天素颜穿睡衣的。对啊，黑色素沉淀，从我妈出来的肚子出来的时候就长这样。要告白，就是呢，那时候我其实是高一，然后就是我跟你讲过说，我妈妈对我的形象就是很不理解，但后来我们就是和解，所以呢，那时候我其实高一的时候就是对自己形象很模糊，然后就是如果当时我没有伤口，那我就不会长成现在一个就是拥有歧视精神，对于社会异样眼光是采取我胚态度的一个怪美的大艺术家。谢谢你，谢谢。其实你真的帮拯救了很多人，就是很多迷茫的孩子们这样。哦，我丁兆轩，你平常有在表演是不是啊？对，现在就是我是一名专业的变装皇后。谢谢谢谢，祝福你，爱你爱你。
到衣服可以去找他啊。